彰化县县西乡的义安宫首次在庙前广场打造了灯笼海。由于这个宫庙呢距离海边大约只有1公里远，首要考验就是强劲的东北季风。为了要确保由学生们彩绘的1300多颗灯笼都可以安然无恙，特地刷上了纸伞专用的防水漆，再加上束带固定，希望到活动结束之前1颗都不会少。 上千盏各式各样的手绘纸灯笼高挂在庙前广场，形成一片灯笼海，五颜六色，相当缤纷，真的是100年首见，也增添过年氛围。祝大家在这种风大的地方还能把灯笼固定得这么好，真的很棒，都没有掉下来，所以我觉得还蛮用心的。 如此壮观的美景，为什么当地头一回看到？因为县西乡义安宫靠海，平时除了强劲的海风之外，冬天一到更有东北季风助阵，堪称风之乡。灯笼如何不被吹得七零八落，还真是一大挑战。 这边直线距离离海边大概1公里而已，海风特别强啊！如果有办的话，都是商业灯笼，不敢用手绘灯笼。抗强风有妙招，除了在表面上喷上纸伞专用的防水漆之外，还外加束带固定，避免灯笼变成断了线的风筝被风吹走。抗强风，还当个耐酸碱。唔捌看，真正拢唔捌看，遇到红叶的感化吼，要来办看卖咧。1300颗灯笼挂上的当晚，就碰上寒流7级强风测试，共有20多颗受损。 相关人员也赶紧修复，脑力激荡下达成这不可能的任务，希望活动结束前1颗都不少。记者报道。